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Miri。今天我们要讨论的是一种这样的代币，它位于 Binance 区块链上，它是一种完全由建筑行业开发、编程和推出的在线加密货币。它也是一种关于教育的货币。这个项目希望促进年轻人的建筑教育。我们要说的这个代币的名字叫做 Ballcoin。我们接下来会分析一下，看看他们的团队，还有它这个代币的用途。目前呢，有超过9000种不同的加密货币。那为什么 Bitball Limburg 决定推出一种新的加密货币？许多商业部门已经设计了一种加密货币来促进自己的事业，并且将其直接或者间接用作支付手段。但是对于建筑公司来说，这是另一回事儿。到目前为止，加密行业还没有一家建筑公司决定在这个领域进行创新。预计建筑公司也不会对此进行投资。另一个原因是，建筑公司与 ICT 世界之间的距离往往很远。有了 Ballcoin， 目前选择建筑行业教育的年轻人太少了，这也反映在目前从事建筑业的年轻人数量上。建筑工人的平均年龄每年都在增加。Ballcoin 希望让年轻人意识到在建筑行业工作的可能性。通过这种方式，他们希望改变年轻人对建筑行业的印象，向他们展示建筑公司也可以是一家现代化和进步的公司。那 Ballcoin 代表着什么？由于选择从事建筑业工作的年轻人越来越少，加上目前建筑工人的平均年龄偏高，近年建筑业从业人数急剧下降，预计这种减少将在未来继续。部分原因在于建筑行业具有老式的特征，人们很快就会认为建筑公司主要由体力劳动组成。但是人们不知道的是，抽象的想法、创新和投资也有空间。建筑业是唯一一个自动化尚未完全渗透的行业。Ballcoin 想要表明，创新的现代的想法也可以来自建筑行业，并且在建筑行业工作涉及的不仅仅是体力劳动。Ballcoin 由 Bitball Limburg 的员工开发，没有外部公司参与这种货币的开发。通常他们的 ICT 人员忙于开发网站和会计软件，他们决定让他们负责开发加密货币，并且将其推向市场。他们也想用这个代币来推广培训公司。Bitball Limburg 是一家官方认可的培训公司，多年来一直在内部培训人员。他们希望更多的公司致力于内部培训年轻人，从而增加年轻人在建筑行业工作的数量。此外，还有很多年轻人对自己的学习选择犹豫不决，他们可以为他们提供一个很好的视角，并向他们展示为什么建筑行业是一个很好的职业选择市场。建筑代币也是一种加密货币，是一种数字形式的现金，它可以与黄金或者白银等资产进行比较。它也可以被视为一种支付方式，只是它们呢比标准的货币波动性大得多。其原因是加密货币中持续的交易。加密货币交易最类似于股票的市场，其价值由买卖行为决定。在这个市场上，通常涉及每天数百万甚至数十亿欧元，比如比特币或者以太坊。每个加密货币都只是一种货币，一种具有汇率的货币。使用加密货币可以以安全的方式处理交易。在加密世界中，有人谈到挖矿，所有可以归因于老式纸币的属性也可以适用于加密货币，两者都是支付手段，市场价值可以升可以跌。一个区别是交易的处理方式。对于纸币，我们讨论的是一个中心位置，加密货币没有中央位置，而是一个共同处理和检查交易的矿工网络。交易的分散处理是加密货币最重要的特征之一，这意味着没有人在幕后操纵。加密货币属于每个人，即使是开发者也无法控制它。这个货币是一个安全的去中心化的网络，在这个网络中签署交易，矿工搜索这些哈希值，并因为找到它们获得奖励。银行和政府对加密货币没有权利。
在加密世界中不存在通货膨胀，加密货币的总数是在代码中预先确定的，正好有2100万个比特币，其中一些比特币尚未投放市场。那具体是如何完成的呢？最后一个比特币将在2140年被开采，到时候会有2100万个比特币全部流通。从那时起，矿工将通过费用获得报酬，矿工不会有任何改变，网络将完成铸币。与许多现代的硬币一样， Construction 代币是一种 ERC20 代币。ERC20 代币是加密世界的标准，允许它被世界各地的许多钱包使用。这种加密货币建立在现有网络之上，因此购买交易由以太坊的矿工处理。发布时共铸造了200万枚硬币，这就是所谓的总供给。以太坊网络非常令人印象深刻，与任何加密货币一样，交易储存在所谓的区块链中。对于大多数硬币，交易仅包括将一定数量的加密货币上传到钱包，这种信息被散列并且连接到以前的块，并储存在区块链中。然而有了以太坊，除了上传到区块链之外，还有更多的问题。以太坊不仅仅是一种加密货币，它是一个完整的网络，一个所谓的世界计算机，一个整体运行的大型计算机系统，有数以百万计的网络节点组成，程序可以在其上运行，就好像它们在本地系统上运行一样。因此，这允许我们编写和创建面向区块链的软件。Construction 代币就是一个例子，它也不过是一个程序，在以太坊区块链上运行的所谓智能合约。这个程序代币由接收、发送、交换等等所需的一系列函数和变量组成。这个程序运行的每一个动作都是一个花费金钱的交易。代币并不是唯一一种可以在以太坊世界计算机上运行的共识系统，拍卖或者选举也可以通过智能合约来组织，这将节省公证费。因为区块链是一个强制诚实的系统，拥有最多计算机能力的人最受信任。通常这些是大型的矿池，他们希望通过这些信息可以让我们对加密世界有所了解。加密世界带来了许多的概念，在互联网上我们可以找到很多其他的信息。那 Ballcoin 在哪里买？在他们的网站 ballcoin.com 上安装了一个兑换面板，可以将 ETH 兑换成BALL。在此期间之后， Ballcoin 将在多个交易所上市，生态系统将逐渐发展到全球范围。Ballcoin 也将作为各种建筑相关公司的支付方式。那他们的发布具体如何进行呢？ Construction 代币通过多个步骤进入市场，这赋予了它巨大的价值，并允许它以多种方式进行交易。空投针对预售开展了大规模的营销活动，这伴随着空投免费的赠送代币，以增加对代币的兴趣和关注。预售代币的预售便宜，一旦真正的交易开始，并且代币具有一定的价值，投资者就会看到他们的钱成倍的增长，这会发生在他们的网络上。买家可以通过他们的网站将他们的 ETH 换成 BOY。购买通过网站开始销售，卖方将根据当时两种硬币的市场价值获得 ETH 用于购买。交易所开始出售在交易所，第一次的交易开始，在他们的列表中包含 Construction 代币。从那一刻起，一个人既可以买也可以卖，这是代币首次具有实际价值的时刻。这也是由通过网站进行的预售和销售期间的投资决定的，仍然可以从网站上购买。生态系统建立更大的生态系统。建筑行业作为主要的目标群体，建筑公司可以接受BALL作为支付手段，并通过BALL以通过增值来赚钱。通过支持和投资BALL， Beta Ball Limburg 可以反过来利用这笔资金，促进建筑行业，激发年轻人的热情，并为他们提供内部培训，以创造更美好的未来。展示建筑如何创新并成为技术的领跑者。
他们构建了一种加密货币，用代码构建它。Ballcoin 的创建是为了促进年轻人的建筑工作，他们想给年轻人一个在建筑行业谋生的机会。建筑是最具创新性的行业之一，使用他们简单的交换面板买卖包代币。预售期即将开始。包代币是一种易于使用的加密货币，建立在以太坊和 Bitcoin 区块链之上，因此采用了庞大的以太坊生态系统。简易钱包，任何以太坊钱包都可以持有包代币。他们推荐 MetaMask， 轻松交换，使用他们网站的交换界面购买包代币，或者访问生态系统以获取其他的交换选项。赚钱，包代币是一种重要的加密货币，它会增长，并且为持有者提供赚钱的可能性。资产互换，查看他们自己的交换交易所，将 ETH 或者 BSV 换成包代币。工作代币，包代币代表建筑工人试图建设一个新的货币，一个新的世界。交换代币，包代币将成为更大代币世界的一部分，他们正在构建一个基于 NFT 的代币，它将由包代币支持和实现。那为什么要投资包代币？它是施工载体。投资包代币就是为喜欢建筑行业的年轻人投资教育。财富增长，包代币是一种快速增长的加密货币，因此将它们存放在钱包中可以为持有者带来财富。创新，包代币建立在以太坊和 Bitcoin SV 这两个大型区块链之上，它具有稳定币的基础，因此企业的应用程序可以建立在包代币之上。包代币创建新机会，创建的部分代币将投资于向年轻人教授建筑工作的学校。他们的团队由具有不同背景的专业人士组成，包括软件开发、密码学和金融。他们因为对区块链技术的热情，以及相信加密货币可以改变我们对金钱和价值的理解而团结在一起。他们团队的掌舵人是一位经验丰富的首席执行官，他在建筑行业拥有丰富的经验，并且拥有成熟的创业经验。除了他们的领导团队外，他们还有一支由开发人员、研究人员和顾问组成的敬业团队，他们孜孜不倦地努力将他们的愿景变为现实。凭借一支多元化而且才华横溢的团队，他们相信自己有能力对加密货币领域产生重大的影响。专案经理 Victor B， 企业家、商人、建筑公司的首席执行官，包背后的主要力量。Rachel D， 行政、金融、社交媒体、宣传设计、广告。技术团队 Vitra M， Ballcoin 的 IT 支持，加密货币 IT 的支持技术员，加密货币的知识专家， Ballcoin 的疑难解答， Ballcoin 技术支持代表，网络安全 Marcel S， 程序员、软件开发师、数字货币系统知识专家，一般的员工。 Rick B， 社交媒体，一般员工。 Mohammed A， 研究，一般员工。 Theo G， 一般员工。 Ricy B， 研究。 Ricy B 负责研究，一般员工。这次的视频就是这些了，希望这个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，因为像这样的代币不是很多。想要进一步研究这个项目的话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的描述中点击所有的链接，也欢迎大家在视频下方的评论里写下对这些代币的看法。欢迎大家订阅我们频道、点赞，不要忘记订阅我们社交网络推特和 Telegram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